各位弟兄姐妹早安，今天早上让我们一起站立在神的面前好吗？今天是五旬节，让我们先用祷告来欢迎圣灵在我们的当中。哈利路亚，让我们一起开口向神祷告，欢迎圣灵在我们的当中。哈利路亚，耶稣赞美你哦，希格拉拉拉拉拉拉拉，伊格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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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希格拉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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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伊格巴巴巴巴巴。哦，圣灵，我们欢迎你，哈利路亚，今天要在我们当中行大事。哈利路亚，耶稣要使瞎眼的人得看见，瘸的人跳舞的大事。哈利路亚，开启我们的眼睛，让我们看见你。哈利路亚，耶稣，赞美你，赞美你，圣灵们欢迎你。西嘎巴巴巴巴巴，呀巴巴巴巴巴巴，是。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我们欢迎你，耶稣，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愿你圣灵在这里向每一个人吹气。哈利路亚，开启我们的眼睛。开启我们信心的眼睛，因为在信的凡事都能，在信的没有不可能的事情。哈利路亚，让我们用这首歌一起来赞美的神，凡事都有可能。哈利路亚，让我们一起来唱，我活着，活着不是凭眼见，活着不是凭感觉，我深知主你与我同在，在你却没有难成的事，有你我能成就一切，能成就一切，是否有可能带上我活着，我活着不是凭眼见，哈利路亚，我活着不是凭感觉，是的，你相信吗？我深知主你与我同在，在你却没有难成的事，一起来唱，有你我能成就一切，能成就一切，因你赐我力量，凡事都有可能，有你瞎眼能看见，生命能改变，我凭信心而活，凡事都有可能，活着，我活着不是凭眼见，哈利路亚，我活着不是凭感觉，我深知主你与我同在，在你却没有难成的事，能成就一切，能成就一切，你赐我力量，凡事都有可能，有你瞎眼能看见，哈利路亚，我们生命能改变，生命能改变，我凭信心而活，凡事都有可能，有你我能成就一切，有一切，因你赐我力量，凡事都有可能，有你瞎眼能看见，是的，生命能改变，我凭信心而活，凡事都有可能，是的，你相信吗？在这里，就在现在，哈利路亚，瞎眼都要看见，生命要被改变，我们一起来宣告，我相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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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也再次宣告，我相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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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稣，
我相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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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宣告，我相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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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稣，我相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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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你，有你，我能成就一切，能成就一切。都有可能，有你，下雨能安全，感动的信心来依靠你，生命能改变，我凭信心而活，凡事都有可能，有你，我能成就一切，是的，能成就一切。早晨，神明亮的爱，神伟大的爱，神的力量要充满在他儿女的中间。哈利路亚，今天早晨好不好，让我们充满了信心来到神的面前。耶稣已经从死里复活了，他是一切问题的解答。今天早晨所有的黑暗应该从你的生命，从你的家庭，从你的职场离开。所以今天早晨好不好，让我们充满了信心，他是道路、真理、生命。我们全心全意的仰望神。五旬节，今天是五旬节，是圣灵浇灌的日子，也是七七节收割节，讲到神的丰收，神的供应在我们中间。所以今早晨让我们唱这首诗歌，全心的赞美神。神伟大的爱比太阳还灿烂，神的光充满在我们里面，让所有的黑暗、阴霾、疾病都远离。Amen， 一起来唱这首诗歌，充满了信心来到神的面前。哈利路亚，我们全心仰望我们的神，他是伟大的神。哈利路亚，他是伟大的神。哈利路亚，我们的神他是伟大的神。愿全地歌唱，哈利路亚，愿全地歌唱，哈利路亚。你爱伟大，愿全地歌唱，愿全地歌唱。你从宝座向我伸出手，赐盼望给我。你是道路，无人能代替。你是道路，无人能代替。死里不
神，荣耀君王，生命的主，愿你生命永被高举。耶稣活在我们里面，一起来拍手好不好？比太阳灿烂，祝你更荣耀，祝你更荣耀。全地的主使我们更新，全因是你作为。在万事上你被高举，在万事上你被高举，死里复活，你的神荣耀君王，生命的主，愿你生命永被高举。耶稣活在我们里面，你爱伟大，愿全地歌唱，愿全地歌唱。你从宝座向我伸出手，赐盼望给我。你是道路，无人能代替。你是道路，无人能代替。死里复活，你已得胜，荣耀君王，生命的主，愿你生命永被高举。耶稣活在我们里面，比太阳灿烂，祝你更荣耀，祝你更荣耀。全地的主使我们甘心，全因是你作为。在万事上你被高举，在万事上你被高举，死里复活，你已得胜，荣耀君王，生命的主，愿你生命永被高举。耶稣活在我们里，死里复活，死里复活，你已得胜，荣耀君王，生命的主，愿你生命永被高举。耶稣活在我们，再一次对主说，死里复活，你已得胜，荣耀君王，生命的主，愿你生命永被高举。耶稣活在我们，死里复活，死里复活，他已经复活了，他是得胜的主，他是荣耀的主，他是喜乐的主，他赐我们生命，哈利路亚，他是我们的道路，哈利路亚，全心高举神的圣名，哈利路亚，耶稣，耶稣活在我们里面，哈利路亚，是亚拉玛西里亚拉玛西的雷亚嘎巴塞，他全心来仰望我们的神，哈利路亚，他是荣耀的神，他已经从死里复活，耶稣已经得胜。哈利路亚，愿神的名被高举。哈利路亚，希克亚卡巴沙拉拉，愿神的名被高举。哈利路亚，希克亚拉巴沙拉拉拉拉利亚卡巴，愿神的名被高举。仇敌被践踏在神的脚下，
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把我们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要捆绑，把我们在地上所释放的在天上要释放，因为耶稣是道路，是真理，是生命，他是复活的神，哈利路亚，他是全能的神，他是阿拉法，他是欧米伽，哈利路亚，他是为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哈利路亚，让我们全心宣告，宣告仇敌已经被打败了，哈利路亚，希克亚嘎巴塞，因仇敌已经在你脚下，我的自由，我的自由，死亡已被你爱打败，你已得胜，你已得胜，因仇敌已经在你脚下，我的自由，我的自由，死亡已被你爱打败，你已得胜，你已得胜，再次全心宣告，因仇敌已经在你脚下，我的自由，我的自全心来仰望我们的神，哈利路亚！的树原地神地永被高举，耶稣活在我们里面，哈利路亚！我们全心来仰望我们的神，来赞美他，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今天早上献上你最好的敬拜，哈利路亚，他是得胜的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仇敌从一条路来攻击你，要从七条路逃跑，哈利路亚，希克利亚拉玛西亚拉玛哈巴拉嘎巴塞，他是得胜的神，他是荣耀的神，哈利路亚，希克利亚嘎巴拉利亚，希克利亚嘎巴沙拉拉拉利亚嘎巴塞嘞嘞，哈利路亚，亚玛希克利亚嘎巴拉利亚，希克利亚嘎巴拉利亚沙嘞嘞，乌苏嘎拉玛希克利亚嘎巴沙拉嘎巴拉沙嘎拉。我们全心来赞美，让我们更自由的来赞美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从我们的腹中，从我们的腹中要流出那活水的江河来，哈利路亚，更自由的涌流，哈利路亚，更自由的来敬拜，更自由的来赞美，哈利路亚，希克耶卡萨拉拉希克利亚拉玛希克利亚拉拉玛塞耶勒，我希耶勒苏克希克利亚拉拉萨格拉利亚塞勒勒。哈利路亚，更自由来歌唱，哈利路亚，抖下身上的尘土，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圣灵，圣灵像那活水的江河涌流在我们中间，哈利路亚，涌流在我们的身上，哈利路亚，那生命要吞灭一切的死亡。哦，希克亚卡巴苏格拉巴希克里亚拉拉巴巴巴巴巴巴拉卡巴希克里亚卡巴什勒勒勒勒，哈利路亚，圣的拉拉希亚拉玛圣的拉拉塞。La suka la sigriya na na ma sigriya na na liya seke Alleluia Alleluia shiriya na na la liya gama la liya shiriya na na Oh Yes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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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shiriya na ma sigriya leke Alleluia Yesu de rongya Yesu de nangli Oh ya la seke
神的呼求，耶稣，耶稣的荣耀，耶稣的奇妙，耶稣的荣耀，耶稣，哦呀啦西比呀啦萨拉，太呀啦苏太耶提，啦苏塔奇呀啦萨。今天早晨，神用他的衣裳，用他的衣襟来遮盖你。神的衣裳，神的衣襟，讲的是神的同在。就在我们这样亲近神、祷告、敬拜的时候，好像神更深一步的，他自己来服侍，他自己来
牧养他的群羊。今天早晨，神用他的衣襟遮盖在每一个弟兄姐妹的身上，好像他这样的靠近我们，让我们明白他的同在是可经历的。弟兄姐妹，这是一个特别的早晨，是一个荣耀的早晨，因为神用他荣耀的衣襟，用他的同在遮盖你，使你不再害怕，不论你现在所面对的风雨是什么。弟兄姐妹，神的同在，神的平安大过你所面对的每一个问题。神的平安会给你一个答案，神的平安会让你每一天可以保持心中的欢喜快乐，来跟随神。一宿虽有哭泣，早晨便必欢呼喜乐。我们的神他要这样赐福你。五旬节虽然讲到圣灵浇灌的日子，好像神要把更多的圣灵，更多的圣灵浇灌凡有血气的，可是五旬节更多时候他也提到的，讲的是那个收割的日子，讲到神的供应。弟兄姐妹，神的供应，神的祝福是在你的身上，所以就在这个时刻，好不好？你更多的打开你的心，打开你的手，来接受神的平安，接受神的恩惠。神说你们要安慰安慰我的百姓。有的时候神的百姓不肯受安慰，是因为里面太愁苦，可是当我们愿意信靠神，那你会经历到忧愁叹息尽都逃跑，神会挪走心中的重担。当我们更多的仰望神，就是用信心领受恩惠，领受神的慈爱，领受神的福气。那最大的福气就是平安。所以当耶稣复活的时候，他向门徒显现，他说愿你们平安。神要把这样的福气恩典赐给我们，每一天活在神的平安当中，每一天保持心中的平安，来跟随神。哈利路亚。主的恩惠慈爱与你同在，一起领受。愿主的灵时时围绕，恩典脚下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主的灵时时围绕，恩典脚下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你，赐福于你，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你，赐福于你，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你。再一次来领受，愿主，愿主的恩惠慈爱与你同在，愿主的灵时时围绕，恩典脚下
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你，愿主的恩惠慈爱与你同在，愿主的灵时时围绕，恩典降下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你，赐福于你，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你。让我们高举双手领受神的祝福，赐福于你，赐福于你，平安喜乐天天充满你，赐福于我，赐福于我，赐福于我，平安喜乐天天充满我，赐福于我，赐福于我，平安喜乐天天充满我。我让我们再次拍掌，把最大的掌声荣耀来归给耶稣。谢谢耶稣那五旬节的祝福，这样倾倒在神儿女的身上，把更大的掌声来归给我们的神。谢谢耶稣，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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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men。好，弟兄姐妹，我们来唱这首诗歌《恩典之路》。恩典之路啊，我们要一起领受神的祝福，在这条恩典的道路上，你我一起同行，而且有主与我们同在。所以今天早上我们要来感谢他，好吗？我们来唱这首诗歌《恩典之路》。恩典之路 ，Amen。赞美耶稣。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引我走成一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认识我，永远不变的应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是主，今天早上我们这些蒙了恩典的人，在你面前要把感谢都归给你。是我们承认在我们的人生的道路上，有时候有高山，有时候有低谷，可是我们回顾过往的日子，是我们承认主每时每刻你都与我们同在，在这条道路上充满了你的恩典，充满了你的祝福。所以今天早上我们要再一次把你当得的荣耀感谢都归给你，主你实在是配得，我们要把荣耀都归给你。所以今天早上我们也再一次把我们从你领受的金钱奉献给你，主帮助我们使用这些金钱去传福音，把好消息给我们所爱的每一位家人朋友们，主让他们也可以走到这条恩典的道路上，
愿他们也和我们一样可以领受你极大的祝福。主，我们赞美你，谢谢主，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阿们，请坐。